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期比较有科普意义的这个 vlog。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我家的这个天然气的这个气表。今天它无故就是这个位置，就是画面中的这个位置，它天然气的警报嘚儿响了一下，然后我家就没有气了。没有气以后，我给人家打电话，就是说，你需要把这个阀门往外边拉一下，然后把这个按钮按到这个位置，按到这个位置以后，正常情况下是这样子，但是忽略了，因为它这个是去年的时候就这个天然气上边它是装了一个警报的这个装置，我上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警报装置，就是可以看到它这个位置，我把这个先扭下来，是朝这个方向。你如果说因为没有气或者出现什么故障的话，它这个会收进去，它这个东西它会收进去，收进去的话，你家这个气就断了。当你检查了没有问题的时候，我当时我以为是这个电池坏了，然后我换了新的电池，还有燃气道上我也换了新的电池，结果是因为断气这个进去了，就这个红三钮它进去了，需要把它这个拔出来，拔出来以后它就通气了，通气以后把它这样扭上就可以了。这个因为它大概是去年还是前年的时候装，说了这么多，就是说它里面这个东西它是打开的状态，你家这个气就是正常的。如果说因为它警报响了以后，它这个红三钮它吸进去了，那你这个家这个气它就不通了。这个时候你需要第一步，先把这个阀门先拉开，这个红三钮把它拉开。这个是我家它装的这个，要不它这个东西先拉开，拉开以后总阀它就通气了，通气以后再到下面这个位置，然后你再把这个黄色的往开一拉，这个往开一扭，下面这个往下一扭，往竖一扭，这个一扭它就 OK 了，它就正常了。也是记录一下我家第一次，自从装上这个天然气这个警报器以后，第一次出现这个问题。这也是打这个天然气的电话，人家视频告诉我是这么解决的，所以说我就拍下来，供大家做个参考。